你说这到什么时候是个头啊？这可怎么办呢？不是，太吓人了。哎，你们看，来了个人。哎，姑娘，这地方可不能乱走啊！这村子啊被诅咒了。诅咒？什么诅咒啊？姑娘，听你这口音，你不是本地人吧？难怪你不知道啊！这村子被诅咒的事情啊，周围的几个村子都知道了。这不，我们几个村子决定派几个人出来，轮流在这里盯着，不让他们任何一个人出来，再感染了别的村子。对，现在都不让进了。对呀，要说这个村子被诅咒的事啊，从几年前就开始了。刚开始的时候呢，他们只是有点牙龈出血，啊，还有点那个口臭，大伙儿也没当回事。可是后来啊，那些被传染的人走路都摇摇晃晃的，眼神痴痴呆呆的，就跟丢了魂似的。再后来，那些人啊，他们就出现了那个耳聋眼瞎，其中有的人，他跟发了疯似的，他自个儿就往那河里跳，可吓人了。是啊，这还有更离奇的呢。这个村子里的猫都会跳舞，走起路来它像跳舞一样，有时候还会倒地、打滚、撒泼。再后来，它就往池塘里跳。直到现在，这个村子里的狗啊、猫啊，反正是牲畜和动物，基本上都死干净了。医学专家指出，汞中毒除了会对肾脏造成伤害，从而导致肾病综合征等疾病之外，你换了乐视 TV 超级电视，哎，好厉害哦！这样行了吧？同时，专家还强调，汞中毒引发的肾病，我是让你看画面呢，你没看见上面那些猫啊狗啊的都跟疯了一样？你看，这叫汞中毒，这些狗啊猫啊都像疯了一样往水里跳，这不是诅咒，他们是中毒了，而且很严重。不过尹清柔，这关你什么事儿？还是绕道走吧。不行，那是上百条人命啊！救人一命胜造7级浮屠，那我不就是造了6、700级？小女子在世有所为有所不为，进去看看。走，谢谢，我知道了。姑娘，你不能进去。放心吧，我不会连累你们的。别，姑娘，姑娘，哎呀，这可怎么办呢？这是。你等我一下。来人啊！快来人啊！有外人进村了！哎，别喊了，我是来帮你们的。外人来了？谁啊？快说你是谁？为什么来我们长河村？对啊，你干嘛？是啊，谁派你来的？没有人派我来，我是自愿的，我是真的来帮助你们。这帮我们？谁要你好心呢？你与我们非亲非故，不怕被诅咒，反而过来帮我们，肯定有阴谋。不是的，你们这个不是诅咒，是中毒了。虽然很严重，但是还是能治愈的。请大家相信我，我是真的来帮助你们的。哼，你来帮我们？是来毒死我们的吧？然后一把火把我们长河村给烧了，是不是？这样10里8村就都安全了。不是的，是不是他们那几个村子拿钱雇你来的？不是的啊！这重赏之下，这是必有勇夫啊！我说姑娘，你就不怕出门掉河里？把他赶走！走！不是，走，快点走！我真的是来帮干嘛？独孤，别这样，他们很可怜的，我真的想帮助他们。他是谁啊？咱们别着急，万一他真是来帮咱们的。青柔，听我劝，离开这儿吧。这个村子连最好的医馆都治不好，更何况你一个弱女子。你要执意进村的话，自己都可能被传染上。不行，独孤，我不能走，我一定要救他们。要不你先走吧。青柔，算了，我留下来帮你。谢谢你，独孤。请大家相信我，我一定会把大家治好的。我凭什么相信你啊？为什么相信你啊？哎呀！这里可比王府差远了。哎，独孤，你怎么突然就出现了？我一直觉得身后有人，难不成是你啊？早上我去王府，刚好看见你从墙上溜下来，不知道你要干什么，又不好阻止，所以只有一路跟上来。我是怕你有什么危险。不过独孤，刚才还是谢谢你，要不是你出现在村口，
我还真的挺麻烦的。青柔，你真的想好了，以后不再回王府了吗？我想好了，我再也不回王府了。反正我有手有脚，我可以自食其力嘛。哎，好了好了，不说这些了，我们还是赶快治病吧。走吧。请大家相信我，只要按我说的做，10日之内一定会有所好转的。姐姐，你真的能治好我的病吗？我可以和外面的小朋友一起玩了吗？当然啦，只要你按照姐姐说的做，一定会好起来的。好了，那我讲一下治病的方法吧。首先呢，大家千万不要再饮用村里的河水了。如果口渴的话，打上来的水先在水里面放一些木炭和划开的仙人掌，等沉淀沉淀再喝。因为我怀疑这毒就出在这水里。这怎么可能呢？这谁要毒死我们？对呀，亲，不是谁要害你们，而是由于水污染造成的。当务之急呢，我们就先把毒给解了吧。大家回去以后呢，首先要将麻油、鸡蛋清和豆浆搅拌在一起。头几日呢多喝一些，后面呢再逐渐的减少。日常生活中呢多吃胡萝卜，多喝豆浆和牛乳。我暂时只能想到这么多了。等我想到其他的，我再告诉大家。有些原料呢村里面没有，我现在就去买回来。大家就按照我说的去做吧。算了，反正都是一死，无非早晚的事儿。哎，看这姑娘倒是挺面善的，不如待会儿让她先试试怎么样？试试，行，那就先试试吧。既然大家相信我，我一定会不负众望的。那我们就相信你了啊！那大家就散了吧。对，准备吧，啊！准备。走。看来还是我去吧。你去干什么呀？你又不知道买什么，你就留下来照顾他们吧。好像某人的钱袋被偷了吧？哎，你知道啊？那你干嘛不帮我抢回来，害得我饿肚子？我也是看到你付账的时候拿不出钱，才想到前面那个人是贼。我也不知道。怎么，生气了？我哪有那么小气啊？我是要给你写你需要买的东西呢。杜哥，青柔，牛乳不太好找，只找到这些，但其他的都齐了，已经很不错了，值得鼓励。把这些给我吧，我让他们分发出去。千万不要再喝井里的水了啊！谢谢。大哥，来，一定要多吃胡萝卜。谢谢。大哥，你得多喝点。好。谢谢。没事。谢谢。哎，小石头，来。哎，小石头，姐姐，我的牙齿会好起来吗？当然会了。你现在到了换牙的年纪，等到你牙齿好了以后，刚好可以换牙。所以说到时候你可以跟外面的小朋友一起玩啦。姐姐，你懂得真多，你是天女下凡吗？姐姐可不是天女下凡，姐姐是个普通人啦。好了，你过去玩吧。对了，青柔，他们今天能遇到你，真是很幸运。为什么你每次都能给人带来好运呢？哎呀，哪有那么夸张啊！我只是恰好了解这个病因了，而且我觉得冥冥之中，仿佛上天都要我过来给他们治病。不过啊，治病这个东西呢，也要心态，心态好呢，连癌症都能抗愈呢。癌症为何物啊？癌症呢？癌症就是一种小恶魔啦。哦，我们身体里呢有成千上万的小恶魔，那这些小恶魔呢，有好的也有坏的，所以啊，哎呀，我不跟你说这些了，反正你也听不懂。的确是听得我一头雾水。不过，青柔，你真的很能看透别人的心思。大侠谬赞了，
小女子只是现学现卖啊。那为什么你看得透别人的心思，却对不起自己的心呢？这世界上好的男人除了谢延琪还有很多，为什么你就不能考虑别人呢？独孤远，你不会是在毛遂自荐吧？不行吗？哎呀，没有啦，我只是觉得谈恋爱这种事情，太伤元气了。我现在一点都不想谈恋爱。轻柔，我是不会让你受伤害的，我会保护你，你应该懂我的心思。可是相爱这种事情不是保护不保护这么简单的，恋爱是2个人的事情，单方面的付出只可能是0。我听过一句话，我现在说给你听吧：所有的烦恼呢都是自找烦恼，所有的问题呢也都是时间的问题，时间啊会解决一切烦恼的。所以啊，你我之间就不要再自寻烦恼啦。哎，赶紧回去休息吧，明天还有一场攻坚战呢，加油！晚安喽，拜拜。晴柔姑娘，晴柔姑娘，晴柔姑娘，你看看我的牙，是不是好多了？晴柔姑娘，你看我那也比以前好多了。还有咱家那老伴儿啊，那嘴他也不臭了。我代表全村的人，真的好好感谢你啊！谢谢你啊！哎，你看当初我们对你……没关系的，你看你们现在不都好多了吗？我就放心了。再说这才几天啊，你们就都有所好转，再坚持下去，我相信一定会痊愈的。我们相信，晴柔姑娘，真的好好谢谢你啊！你可是我们的大恩人呐！没关系，谢谢谢谢谢谢啊！给您来这颗行吗？这颗，哎，好嘞好嘞好嘞！哎，您看着啊，高高的，拿壶来孩子玩玩啊！再来啊！青菜，孟郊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你要干什么？哼，你还好意思来问我？你明明答应我，只要我出面举报凌晨王，事成之后你就跟我回山寨做我的压寨夫人。可为什么我前脚从皇宫出来，后脚就被人追杀？幸好我留个心眼，让弟兄们暗中保护，不然我早他妈见阎王了。怎么会这样啊？演，演，继续演。你以为我不了解你啊？啊，戏也就那么回事儿。你说，是不是你跟凌晨王串通好了来谋害我？孟郊，你怎么会这么想啊？我跟你是什么关系啊？我跟那凌晨王又是什么关系啊？老大，我是个现代人，我又不是古代人。哼，你以为我不知道啊？他谢延辰好歹也是个王爷，以你的小心机，你肯定是认为做王妃比做压寨夫人要强吧？你既然知道谢延辰是什么样的人，那你肯定知道他是怎么对我的，把我像宠物一样送给灵气王，这样的男人，我能相信他吗？而且，你说咱们2个总归要一起穿回现代的，你怎么就分不清谁跟谁一伙的呢？别说他谢延辰是王爷，就算他是皇上，老娘也不稀罕，跟我有半毛钱关系吗？我还怕我穿回去以后，他谢延辰的魂儿老缠着我呢，再分分钟跟我来一出神话。你也不好好想想。你说的是真的？我骗你干嘛？哎，你刚才说有人追杀你，你有没有受伤啊？哼，就那几个怂货，还不跟我弟兄们练手的呢。我就知道你孟导有本事，到哪儿你都吃得开。对了，我刚才一路跟踪你到这儿，这好好的王府你不待着，你跑这儿来干什么呢？我担心晴柔嘛。晴柔，她怎么了？这件事儿一言难尽，反正就是之前我做了一些错事，
秦荣一不高兴就离家出走了。你也知道，只有他知道咱们川汇局的关键，所以我想来这儿找找他，把他带回王府去。这还不简单？你交给我，我把他绑回来。你还真是当土匪当上瘾了。你能绑得了他的人，绑得了他的心吗？那你说怎么办？这样吧，你帮我个忙，去灵齐王府送个信儿。哼，我才不去呢！他谢延辰已经布置好了暗探，我这一去，有命去没命回。哟，刚才谁吹得那么牛啊？怎么，一到真事儿怂了？好，既然你这么说了，我要是不去，那也显得我太不爷们儿。不过去之前，你是不是应该给我压压惊啊？哎，这青天白日的，影响多不好啊！这样吧，我住城北的客栈，你晚上过来找我吧。可以，那我去之前，你可得多买点酒菜，今天晚上好好陪陪我，知道不？谢延辰，你个没用的东西！青柔，你真的很有办法，村民们都好的差不多了。也不全是我的功劳。我以前听过一句话，叫做帮助别人，快乐自己。一开始我还觉得是哪个闲人闲着没事儿写的这句话呢，现在想来很有道理。看到他们有所好转，我心里真的很开心。哎，对了，就像是那样，你送了我一朵玫瑰，然后你手里还有玫瑰的香味儿。你是在暗示我，可以送你鲜花吗？就是阿广说的你们的那种习俗。阿广连这个都告诉你了，他还真能聊。说起阿广，也不知道他现在怎么样了。你放心吧，阿广一定过得很好的。哎，别哭了，别哭了。哎，你折腾啥呢呀？孩子刚睡又醒了。来，娘，我没有，你看他都尿了我一身。不，哎，你听，其实那就是生活的声音和味道。啊？什么？我啊，就是觉得他们这样的生活其实也挺好的，没有那么多复杂，也没有那么多阴谋，每天只想着柴米油盐、吃饱穿暖的问题就够了。其实，他们也有他们的烦恼。真正的世外桃源是没有的，穷人有穷人的忧心，富人有富人的烦恼，一切皆是有代价的。独孤，你说你又有才华，又有钱，武功又高，然后还懂医术，就你这样的人还会有烦恼吗？那你的梦想是什么呀？就是如果没有世外桃源的话，那你想象中的生活会是什么样的？我有一个也许一辈子都无法实现的梦想，喜欢一个不知道何时才会属于我的姑娘，但我会继续追求，因为和她在一起的日子就是我想过的日子。太子，下人一早开门发现了这个。顾不得那么多了，就算是虎穴，要闯上一闯。那属下去通知尹浩，带人一起去吧。不用，这信上说，只要我一人去便可。我怕，倘若对方真的是绑匪，带了人去，反而会害了青柔。可是，你放心，本王自有分寸。好，李章，你去找一下独孤。独孤先生来无影去无踪，属下也多日没有见到他了。唉，罢了。
子殿下还是站在原地比较好。青柔呢？太子殿下果然深情，为了尹晴柔那个臭丫头，也值得太子殿下一个人前来孤身冒险。殿下果然是情深意重啊！你是何人？晴柔为何在你手上？谁说尹晴柔在我手上？那你要本王来做什么？要你来是要告诉你，尹晴柔虽然不在我手上，但是我却知道她现在在哪儿，又与何人在一起。那你快说，她在哪儿？与何人在一起？殿下莫急嘛，我若告诉了你，又有何好处呢？别绕弯子了，想要什么？说。我只要太子殿下一句承诺，倘若有朝一日我遇上自己解决不了的麻烦，还望太子殿下略施援手。笑话！若有一日你要本王为非作歹，本王也要答应你吗？哼，这就要看太子殿下对尹晴柔的感情到底有多深了。据我所知，那独孤园对尹晴柔可是什么都放得下的。够了！哼，本王答应你便是。口出无凭。倘若他日有难，拿着这块玉佩来找我，本王必一诺千金。如此，那我就先谢过太子殿下。现在可以说了吧？晴柔在哪儿？太子殿下，前面就是长河村了。嘿，太子殿下，您不能进去，这个村子已经被诅咒了。是啊，大胆！我看谁敢阻拦！三哥，三哥，你不能进去，你的安危关系着江山社稷和祖宗基业。这样子吧，还是我进去，我一定把晴柔给带出来。太子殿下，四王爷，你们都别去了，还是我去吧。晴柔好歹也是我的义妹，最应该我去。还是我进去吧。你们让开！你们谁都不许进来，否则按律处置。哎呀！晴柔，如你所愿，本太子亲自接你回去，你还不快快谢恩？不好，尹晴柔，你大胆，竟敢大婚当前，私自出走，让我堂堂一国太子颜面何存？晴柔，我知道你是有苦衷的，我不怪你。姐姐，姐姐，外面来了一个奇怪的哥哥，在那里自言自语的，好像不是我们村的人。你这些天是怎么过的？可染病了？你这么怕染病，那你赶紧回去吧。我心里怎么想的你很清楚，我为何而来，你也很清楚。晴柔，你不觉得你欠我一个合理的解释吗？难道我连一句后会有期也不配听到吗？你说的没错，是我配不上你。那些繁文缛节我都不会，他们也肯定会笑话当朝太子会捡一个野丫头做太子妃的。而且我们的矛盾会越来越多，感情也会越来越淡。其实有些时候也不用说再见的，遗忘是给彼此最好的纪念。你刚开始的时候有可能会伤心，
你也许偶尔会想起我，但时间久了，你就会淡忘我的。然后你还会找一个跟你门当户对的女子。也许门当户对对你来说很难，但是你要用心找，你肯定还是找得到的。他一定会比我贤良，又比我更理解你。谢言齐，你虽然是个冰块脸，有些时候又爱记仇，又有点小心眼，但是你肯定是一个好太子，以后也肯定是一个好皇上的，所以你还是想清楚。我记得某人曾经说过，再多美好的未来，也比不上一个温暖的现在。我谢言齐不想找什么门当户对的女子，我想找的人，她就在我眼前。我在乎她，我相信她也一定在乎我。虽然我不知道她为什么偷偷离开我，但我知道，绝不是她配不上我，而是她心中也有苦衷，只是她不说。而我呢，我也不会强求，我会等到她愿意与我诉说的那一天。晴柔姑娘，晴柔姑娘，你快去帮一下我们家小草吧。不知道为什么，她的牙齿又变得松动的厉害。之前那位先生去买东西又不在，所以我只好来找你。行，我现在跟你去看看，走。晴柔姑娘，快看，昨晚我们家能喝的水都被喝光了，打水路途又十分的遥远。小草发现自己的病情有所好转，就把自己的那份给了他弟弟。谁知道这孩子可能口渴难耐，就自己一个人偷偷地跑到这河边，喝了这里的水，甚至用这水洗了自己的手和脸，结果他的病情又复发了。那水质变成这样有多久了？这要从3年前说起了。那个时候有人发现这山上有什么矿井，就有人在这里开采，后来来采的人越来越多，甚至有些人就地引火冶炼一些稀奇古怪的玩意儿。从那个之后，这河水就再也不清澈了。原来如此，可是我也没有什么好的办法呀，只能通过木炭和仙人掌来净化水源。哎，如果能让水从木炭上流过的话，那样效果就会大大增加了。可是如果把木炭直接丢到水里，这也不太现实啊，况且也没有那么多木炭啊。可以用竹筒，把竹筒劈开，里边固定好烧好的优质炭，再把一个个竹筒衔接好，放在水流经过的地方，让水流通过竹筒流过，这样就是净化水了。哎呀，你太聪明了！哎，对了，你们这里有没有什么铜盆、铁盆的？然后全部把它们砸碎，砸得越细小越好，然后全部丢到水里，这样也可以净化水源的。青柔姑娘，你说的这些东西，别说我们没有，就是有的话，我们也舍不得给你啊，因为这东西都是些稀罕之物。哎呀，那可怎么办啊？你先别急，我去想想办法。贤齐，难道你就不好奇吗？我为什么会知道那些方法来净化水源？我为什么会知道他们只是中毒，而不是被诅咒了呢？还有，你就不好奇吗？我到底是从哪里来的？为何从天而降？若是以前，我会好奇的，我会想知道你为何如此不懂规矩，还不懂礼貌。包括那日你从天而降的时候，我的确怀疑过你的来历，怀疑过你为何如此与众不同。可现在，我对这些都不在意了，因为在你出现之前5年多的日子里，我一直纠结于过去的情感之中，难以自拔。可自从遇到了你，我发现我生活中每一天都是不同的，每一天都对未来充满了期待，生活也变得丰富多彩。若是在以前，
你的身世对我来说是很重要的，但从今以后，我不会再想知道，因为你就是你，你就是原本的桑王妃，你就是现在的太子妃。情感这东西很玄妙的，该来的总会来，在对的时间遇到对的人。我想，也许我们就是对的人。你从天而降的那一刻，也许就是我们最正确的时间。佛经里不是说过吗？前世的500次回眸，才换回今天一次擦肩而过的缘分。我可以不相信宿命，但我不能对我自己心里的声音置若罔闻呐。青柔，我希望你也能给自己一次机会，听听自己心里的声音之后，再做决定。啊，这个你拿着。倘若你愿意与我一同回去，明早就把它挂在你屋子前面的树上。倘若你不愿意，那就扔了吧。青柔，既然如此，那我一定会尊重你做出的决定。待村民全部医治好之后，自然我会离开，不会再纠缠于你。那个谁，帮我刮一下呗，我又没有那么高，我还有点害怕呢。青柔，累死我了！这上宫大人终于走了，你们家的规矩怎么那么多啊？怕苦啊，怕也晚了。既然上了贼船，想下去可没那么容易。谁怕苦了？我就是觉得不公平，凭什么我要学那么多规矩，你什么都不用学？那是因为我自幼便是在规矩中成长的，已成为习惯。我倒是非常羡慕你的肆意妄为。哎，你谁肆意妄为了？真是！哎，对了，冰块脸，你喜欢什么茶呀武夷岩。武夷岩？那你喜欢什么花啊？那当然是青龙卧墨池。青龙卧墨池？哎，那你喜欢什么样的约会，或者是怎么去约会呢？哎，就是你以前跟杜嫣然怎么约会的？算了，不说拉倒，我还不想听了呢。罢了，告诉你也无妨。我们在一起就是谈谈谁的诗歌好，谁的琴声妙，偶尔也在灯会赏雪或花卉赏花时见上一面，其他便没什么了。你们男人果真都一样。你
你既然都跟他一起看雪、看月亮、看星星，从诗词歌赋谈到人生哲学了，你都没有跟我看雪、看星星、看月亮，从诗词歌赋谈到人生哲学呢。本王没有，本王没有每年陪他看雪、看星星、看月亮，从诗词歌赋谈到人生哲学。罢了，本王答应你，从今以后，只和你一起看雪、看星星、看月亮，从诗词歌赋谈到人生哲学。这下你满意了吗？谢尔康。尔康是谁啊？本王答应你的，为何要谢他呀？你是不是脑子？好，说不定你以后的儿子的名字就叫谢尔康呢。谢尔康，倒还是个不错的名字。谢尔康。气死我了！老娘做了这么多事，居然让你们破镜重圆了，也不说给老娘办个好人卡什么的。死丫头，先让你嚣张几天。要不是老娘告诉谢延琪你的下落，你哪有机会回到王府啊？还当上了什么太子妃？太子妃！哼，那就看你有没有那个命享受了。连个破布都跟我作对！气死我了！穿越过来什么事都不顺，为什么是我穿呢？为什么是我穿？我为什么要穿呢？凭什么是我穿呢？凭什么要穿呢？因为不穿会冷啊。走着瞧吧。哎呀，终于有时间出去玩了。也不知道乐天斋最近生意怎么样，老周研究出什么新鲜玩意儿没有？哦，对了，我呢要做一个扩音器，在婚礼上我要唱歌够。唱歌够？莫非你又要唱歌啊？怎么了？你是觉得我唱的不好听？没有，这歌声是十分动听，不过什么？怎么样了？人都安排好了吗？谢延琪呢？都安排好了，大夫一会儿就过来。我留下几个人照顾慕容姑娘。不过太子说先回房了，不用备饭了，他想静静。静静？哼，我还想闹闹呢。小姐，闹闹又是谁呀？哎，也没谁。对了，你说那个女孩叫慕容依允，对吗？你是不是认识她？这我也不认识，我就是听府上的老人说过几句。好像这位慕容姑娘是太子的旧相识。旧相识？有多旧啊？这个……哎呀，喜儿，你听到了什么你就告诉我嘛，你可是我的人。小姐，我也是听说的，可不一定。这个姑娘呢叫慕容依允，和咱们的太子殿下从小便是青梅竹马。可是皇后呢却一直不喜欢慕容家，也就牵连了对慕容依允的看法。但是太子爷很喜欢，而皇上呢也是支持的，还为他俩定了婚约呢。可是后来慕容家从上到下都频频获罪，男的呢发配到边疆，女的呢都被逐出京城。就在被放逐的路上，听说慕容大小姐突然就消失了，太子爷发了疯的去找，也没有找到。后来太子爷就变得冷若冰霜了，再后来太子爷就遇到小姐你啦。照此看来，这位慕容小姐应该是无辜的。毕竟她跟谢延琪的婚约在我之前，就从谢延琪这5年之内没有和任何女子亲近来看，她肯定是非常爱这位慕容姑娘的。唉，小姐，你也别太伤心了，毕竟太子爷现在钟情的是你呀。我没有伤心，可是谢延琪曾经特别喜欢过他吗？小姐，那依你看，这次慕容大小姐回来到底什么目的啊？哎呀，猜来猜去，我们还是别猜了，等人醒了，不一切就真相大白了。
什么？慕容家那个死丫头居然逃出来了？他们是怎么做事的？是。皇后息怒啊！那个庄子5年来一直相安无事，前几日那个慕容一羽也不知道怎么了就被人救走了。我再三嘱咐万事小心，结果到最后还会出现这样的问题。娘娘，此事老奴也在追查之中。据之前的那个管事来报，这是有人暗中相助，帮他逃走的。这么说，那个丫头居然还有同伙了？岂有此理！启禀皇后娘娘，相国求见。快请。是。好了，这事我知道了。切记，慕容的事情绝不能告诉任何人，尤其是皇上和颜启，明白了吗？明白。参见娘娘。哥哥来的正好，想必哥哥也听说了慕容一允那个死丫头逃出来的事情了吧？略有所闻。但现在的麻烦不仅如此，现在他已经躺在了太子府，这才是最麻烦的。什么？他还敢去找琪儿？他把琪儿害得还不够吗？琪儿才刚刚过几天消停的日子，他真是个丧门星。当务之急，还是快想想怎么解决此事吧。怎么解决？还能怎么解决？等他能爬起来，就速速派人把他送走。这次再把他送远一些，再把他看牢一些。娘娘，此事恐怕没有那么简单。他赖在太子府，就是不想被送走。他与太子青梅竹马，太子不会坐视不理的呀。这事容不得他，难道太子就不是我的儿子了吗？我绝不允许让慕容家那个逆子再来糟蹋我儿子。想给我做儿媳妇，下辈子、下辈子他也休想。你醒了，感觉怎么样？有没有好一点啊？这里是哪儿啊？我睡了多久了？姑娘，这里是太子的府邸呀。太子？对呀，我们三王爷如今是当朝的太子了。三王爷，颜启，现在已经是太子了。真好。真为他高兴啊！看着府里披红挂绿的，是因为颜启被册封太子了吗？那倒不是，是太子要成亲了，要娶太子妃。成亲？太子妃？颜启要成亲了。姑娘，你没事吧？其实我也不是很清楚了。我看姑娘还是好好休息吧，别多想了。我去给你拿药。舅舅，刚刚可是见了母后，不知母后的意思是？皇后对慕容家恨之入骨，她是不会让他娶她的。我想，她是要把他送到更远的地方看守。
这慕容依允，他倒是搅乱了一池春水呀。不过这样也好，对于我们来说，倒不是一件坏事。王爷所言极是，他走了，对谢延齐倒是没什么，但是他留下来，对你我可是大大的有益啊！世上盛传他们海誓山盟，哼，我就不信，他谢延齐会眼睁睁地看着他被再次送入虎口。谢延齐，我看你还能怎样？不错，舅舅，你说谢延齐他若找不到慕容依允也就罢了，可这个时候就活生生躺在他的大门口，想必他谢延齐也不会置之不理吧。可一旦他收留了慕容，那就是等于背叛了母后。那样的话，我谢延辰的机会也就来了。到时候我倒要看看母后她向着谁。舅舅，你说是吧？是啊。慕容依允，我倒真该好好谢谢你了。太子殿下，慕容姑娘她怎么了？慕容姑娘她自缢了。什么？慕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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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为何要这么做？你是想逼死我吗？我只是戴罪之身，皇后知道了，是不会放过我的。慕容知道你被立为太子后，很高兴，能在余生还能与你再见上一面。慕容也已心满意足，此生无害。还望太子成全于我。休想！我绝对不允许你自寻短见。太子，你马上就要大婚了，且不要因为慕容再与皇上娘娘起了冲突。自我到来至今，也已想清楚了，留在这里也只会让你为难。倘若慕容真的死了，也许对你我，对大家都好，不是吗？你不许说死！我已经经历过一回，不想再经历第二次了。你千万不要胡思乱想，养好身体比什么都重要。母后那边，我自会处理。你安心调养身体。这些年委屈你了。延齐哥哥，完了，不怕直接上来跟你掐的，就怕慕容这种小白花啊。是啊，小白花，猛于虎也。你说我本来不想说的，就显得我特小家子气似的。可是他想死哪儿不成啊？偏跑到王府门口来，这不诚心给人添堵吗？谁说不是啊？还说什么？哎呀，我要死了，对大家都好。他如果真的想死，
过去这5年当中，有无数次的机会可以去死，还不就是提着那口气，想有朝一日能够回到王府？哼，她的演技啊，真是要比孔少双还要好。咱们啊，应该给她颁一个奥斯卡最佳女配角。天哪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坑我呀？你说这小白花在外面5年大风大浪都没事儿，怎么一回到原来未婚夫家里就嘎嘣一下想挂就去了呢？你说她这倒是一走了之了，到时候外人怎么想我跟谢言齐啊？肯定说我尹清柔蛇蝎心肠，逼死前任什么的。到时候我又落得一身骂名。可不是吗？你想想，你到时候得多冤呐！哎，不过这话说回来，咱们毕竟不了解人家，也不能这么阴谋论，是不是？毕竟这又不是演电视剧，说不定人家真是想不开呢。哎，他怎么想根本不重要，关键是谢言齐那小子是怎么想的。我看呢，他根本就是有心。你看看他，一听到慕容依允出事儿，那个着急，那个关心，哼！哎，要不然你也上个吊试试？我才不是呢！一哭二闹三上吊那种把戏，多幼稚啊！我才不跟慕容小白花一般见识。哎呦呦，你真有那么大度？要我说呀，你就是口是心非，现在心里指不定多委屈呢。哎，你可别把肚子给气炸了啊！我可没有大力胶。这个臭喜儿，让他给我拿个苹果，他怎么拿这么硬的东西来？还说自己不在乎。等等，这是给慕容姑娘送过去的吧？是，小姐。把它给我，你下去吧。嗯。参见娘娘。哥哥来了。这几日，太子侍终未进宫处理朝政，也不知他府里的事处理得如何。啊，那慕容依允闹过一次自尽，但未遂被救了下来。那丫头心眼可真多。哼，我看她想死是假，想让琪儿留下来才是真。看来太子的意思是要留下慕容依允了。他休想！慕容那个贱坯子也配！尹清柔呢？他就这么眼看着琪儿胡闹吗？尹姑娘还不是太子妃，名不正言不顺，所以未曾有所表示，也在情理之中。但最后究竟如何，还要看太子殿下。依老臣之见，哥哥有话但说无妨。皇上病重，太子监国不力，后宫不宁，这势必会影响朝中大局。依臣看来，还是让臣儿出来主持大局吧。这第一呢，他们是亲兄弟，可以相互信任；这二来嘛，娘娘对太子殿下也起到了警示作用，警示他看清当下形势。如若再一意孤行，那么太子之位……哥哥言之有理。若是琪儿还是这么3番5次的不听召唤的话，就别怪本宫狠心了。依云，你这是要去哪里啊？我不知道，我只知道我不能留在这里。你到底要如何？我到底怎么做才会让你满意？你身边的那个位置，只能有一个人。有的人进来，就得有人离开。慕容来找你，是慕容做的不妥，你还是让我走吧。
就当什么也没发生过。但事实就是事实，事实就是你回来了，我就不能当它没有发生过。是，我谢言齐是曾经对不起你，但我也试着去弥补和挽回啊。现在，老天既然给了我这样一个机会，我就绝对不会让他从我身边溜走。我谢言齐向你保证，我一定会给你一个交代。来人呐，在。送依允小姐回府，没有我的吩咐，谁都不许放她出去。是。慕容小姐，请。你这什么表情啊？昨晚你跟他说什么了？我什么都没说，我就说让他好好休息什么的。可他为何要离开呢？我怎么会知道？我本来还想跟他多说两句的，谁知道他没说两句就晕倒了。再说今天早上他为什么走，我怎么会知道？腿长在他身上，我又拦不住，真是的，莫名其妙。晕倒？你不跟他说什么，他会晕倒吗？他已经服了多日的药，已经好了很多，怎么会突然间就晕倒了呢？你这么说，是我把他气晕了，我把他赶走了。谢言齐，你还真看得起我呀！这个家是你的，就算我想赶，我有资格吗？怎么，你承认了？你还真的是想赶他走啊？尹清柔啊，尹清柔，你知道吗？5年前太家几百口人，问斩的问斩，流鞭的流鞭，就剩她一个弱女子，她出去能干什么？就若是出个3长2短，你承担得起这个责任吗？我凭什么承担责任？我是他什么人？你又是他什么人？我……言齐哥哥，你不要这样，真的不怪尹姑娘，她什么也没有说，是我自己胡思乱想的，怕影响你们的婚事，怕皇后娘娘不高兴。你莫要怪尹姑娘，用不着你跑到这里猫哭耗子假慈悲。慕容他是好意，你这是什么态度？你身体尚未痊愈，还是早些回屋休息吧。我不要紧，千万别因为我而影响到你们。尹姑娘，你千万别多想，言齐哥哥只是一时气愤着急，他绝对不是有意针对你，你千万别往心里去啊。言齐哥哥，好一个言齐哥哥，叫的还真亲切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有意的，多年的习惯，一时改不过来。好习惯。姑娘身子好一些了吗？敢问这位姑娘是？啊，在下本名双儿，也是相国的义女，后来就被送给太子殿下。说是义女，只是说来好听罢了，不过也是府中伤心人。姑娘千万别这么说，听你说来，我们也算是同病相怜。双儿姑娘请坐吧。听姑娘说同病相怜，姑娘何出此言呢？姑娘之前的遭遇，我也听说了一些，也是为姑娘掬了一把泪啊。不过各中细节我还是不太清楚，姑娘若信得过我，大可与我聊一聊，我也好替姑娘分忧啊。怎么说，我们俩也同是天涯沦落人嘛。关于我的事情，不说也罢，说了反而会增添烦恼。唉，要说烦恼，双儿如今在这府中的地位，也是不明不白的。
本想等着太子妃入主，求个恩典出去。谁料世事偏不如人愿。不过姑娘不同啊，姑娘与太子殿下从小青梅竹马，情投意合，又有那一纸婚约，也算是在皇上面前过了明路的。如今姑娘平安归来，本应是名正言顺的太子妃，可如今却也是落了一个被逼离府。双儿姑娘千万莫要乱说，依允回来就是想再看看延琪哥哥罢了。至于那婚约之事，我也早就不做他想了。切，少在我孔双双面前来这套，你的演技还差得很呢。那是双儿唐突了，说错话了，还请姑娘不要怪罪。姑娘放心，太子必是守信之人，肯定会履行当日的诺言。只不过这几日是不太清楚怎样面对晴柔姑娘罢了。也希望晴柔能多为我说几句好话，早日让我离开这儿吧。说了这么半天的话，姑娘累了吧？慕容姑娘，你好好休息吧。双儿先告退了，咱们改日再叙。哎呀，死阿广！我又不是3岁小孩了，还拿这个唬我。这个你不喜欢？那你看看这些，有你喜欢的吗？独孤远，你什么时候回来的？你和太子回来的第2天我就回来了。那你为什么不回王府啊？你是还在生我的气对吗？即使像我这样的人，看到你们在一起，也不可能做到心如止水。所以我想，还是等我能平静地面对你们的时候，再来见你。那你现在是放下了？啊，我听说那个慕容依允是太子的青梅竹马。现在全京城的人都知道我这个太子妃是第3者了。第3者？哎呀，算了，说了你也不懂。我现在快烦死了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。晴柔，你可以有什么事情都跟我讲。其实也没什么，就是那天我去找慕容依允说话，没说2句话他就晕了，第2天他就要离家出走。那个该死的谢延琪不分青红皂白的，上来就把我臭骂一顿，说什么是我蛊惑了慕容依允，是我把他赶走的。你说这都什么事儿啊？哎，这还没完啊！慕容依允听到以后，立马就跑过来找我了，说什么根本不是我的错，这本来就不是我的错，好吗？他这么一说，倒好像真是我的错了。哼，该死的小白花！干什么？你不是要小白花吗？臭小白花，破小白花！好一朵美丽的小白花，好一朵美丽的小白花。独孤，你何时回来的？啊，刚刚回来。晴柔，记着，有什么不开心的，随时来找我。嗯。我等你好一会儿了。等我干嘛？哟，是怕我去找慕容姑娘吗？你放心。现在给我100个胆子，我都不会去找他的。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是想说，昨日有些过于急躁，语气偏重，希望你别多想。我应当相信你的。
哟，您这是在跟我道歉吗？哎呦，小的可不敢，一定是听差了。太子爷，您辛苦了，小的呀就告退了。晴柔，现在不是说气话的时候，你也知道我不是这个意思。那你什么意思啊？我与那慕容依允虽曾有过婚约，但都是很久以前的事了，我们就不要再提了。毕竟我魏国门的王妃是你尹晴柔，我心中也只有你一个人。你放心，待她痊愈之后，我会好好找她谈谈，看看她日后作何打算。无论如何，我都会尽全力帮助她，起码让她日后不愁吃穿。这样一来，我也算做到善始善终了。其实，我觉得你们真的应该好好谈谈，谈谈这5年内究竟发生了什么，谈谈这5年前他为什么不辞而别。等到真相大白了，你也了却了一桩心事。要不，就算他真的走了，这些问题也会横在我们俩之间。晴柔，你当真支持我这么做吗？当然了，难不成你认为我是那种很无情、很冷酷、很无理取闹的人吗？当然不是，是我无情，我冷酷，我无理取闹。哟，你还挺上道的。要在我们老家，肯定有个叫琼瑶的阿姨特别喜欢你，说不定还会捧你做男主角呢。琼瑶？算了，不说这些了，你还是赶紧处理好你和慕容姑娘之间的事情吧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会的。好了，那我先走了，拜拜。小姐，哎，喜儿，帮我拿个花瓶过来，我要把这些小白花插上。好一朵美丽的小白花，好一朵美丽的小姐，慕容姑娘差人来过好几回了，让你到花园里去。不知道这丫头又要干什么，万一又晕倒了，我岂不是又背黑锅了？不行，最好身边有个证人才行。喜儿，你现在去通知太子爷，让他去花园见我，就说我找他有事儿。是。尹姑娘，你来了。停！请稍等片刻，我们还有一位 VIP 贵宾呢。尹姑娘，你这是……你可千万别误会，我只是觉得在咱们两个聊之前，你先跟他说一下比较好。等你跟他聊完了，我们再聊好吗？那我就先不打扰你们了，我先走了，拜拜。依允，自从5年前事发，我寻遍了天南海北，也寻不到你的踪迹。这些年，你究竟去了何处啊？当年，朝廷宣判我爹谋反之罪，可我爹为人忠厚，为朝廷忠心耿耿数10载。他是绝对不会做出如此大逆不道之事。当年，我也觉得慕容一家谋反之案颇有蹊跷。自那日判决之后，我一边寻找你的踪迹，一边暗中调查慕容一家谋反之事。
说来惭愧啊，日长年久，时无进展。还有，当年你慕容一家女丁皆为奴仆，为何唯有你一人的名字不见在册？此事是否另有他情啊？当年我慕容家被抄家时，我爹惨死，众家丁皆流放边疆，我与母亲等女眷也都沦为奴仆。就在我收拾行装之际，突然来了一伙蒙面人，将我强掳了去，把我囚禁在西院的一处别院当中，月关就是5年。就在前些日子，我被囚禁的地方闯进了几个蒙面人，我便趁着混乱逃了出去。你是说，当年你被一伙蒙面人所掳？是。你可还记得这伙人当中，身上是否有些明显的特征？他们将我囚禁的这几年，一日3餐均从门缝投入，依云不曾与他们见过，只是什么？我曾与一人无意中交谈，他是京城口音。京城口音？你可还记得你被囚禁之地？大致方位还曾记得，位于京城的西郊。西郊，5年呐，玉云，这些年苦了你了。延琪哥哥，你可曾知道我母亲的下落？自你失踪后不久，你母亲她，就归天了。依云，既然水变，此事之中必有蹊跷。待我仔细查明真相之后，我必给你一个交代。延琪哥哥，你可要替依云伸冤呐！依云，我必将还你一个公道。娘。启禀太子殿下，属下带人赶到时，已是空无一人。可知此处为何人所住？启禀太子，此宅荒废多年，名册上并未记载归属何人。太子，我等勘察此地，除了打斗痕迹，再无任何线索。叶浩猜测，定是有人怕走漏风声，故意而为之的。这样看来，慕容家一事果然有蹊跷。一定彻查此事，不可放过任何可疑之人。小姐，雪儿，谢延琪今天早上上早朝了吗？太子还是没有去上朝，
宫中都派人来问了，可是太子还是不出门。喜儿听宫里人说，皇上好像很不高兴。这个谢延琪为了慕容依允，连魂儿都丢了。刚送走了一个独颜然，又来个慕容依允。我尹清柔的命怎么这么苦？主子，现在可不是置气的时候，你马上就要成为太子妃了，得为太子殿下分忧啊。我就是咽不下这口气。不过照这么下去也不是个办法。是啊。bingo！ 对了，喜儿，你赶紧去帮我准备马车，我现在就要出门。啊？男神，未见其人，先闻其声，必定是女神来了。哟，看你这小嘴甜的。哎，轻柔，你还真把我这儿当自己家了，说来就来。那当然了，咱俩谁跟谁啊？尹兄，你这妹子真是越来越像你了。惭愧啊，惭愧。你惭愧什么呀？我丢你人啊？没有。哎，小四，说正事儿，我这次来是有事儿找你帮忙的。哦，所谓何事啊？你知道慕容的事儿吗？小王确有耳闻。我是想让你跟尹大哥去帮我劝劝谢延琪，他已经好几天都不出寝宫了，皇上为这个事儿都发飙了。你们儿女情长之事，外人去说又有何用啊？哎，你忘了你曾经答应过我什么？四王爷，太子爷与我等去查看囚禁慕容姑娘的地方。5年前慕容家之事有莫大的玄机。哦，果真如此？那当然了，你以为我尹清柔会为了感情的事情烦你啊？我这是为了江山社稷，好吗？算了吧，就你那么点小伎俩，我还看不出来啊。不过晴柔，别怪我没提醒你，三哥和慕容那是青梅竹马，要不是因为遇见你，三哥恐怕为了他一辈子不娶也说不定啊。哟，你还为他说上话了。再说了，你刚才不也说，要不是遇见我，既然他都遇见我了，那自然这些就不一样了。哎呀，我也不管别的了，反正总不能让谢延琪为了一个慕容依允就丢掉太子之位吧。没想到啊，你有这么高的觉悟，三哥遇上你真是他的大幸啊。这个不用你告诉我，我都知道。哎，这个忙你到底帮不帮？不帮。哎，你，那我还算是朋友吗？够哥们儿。那还用说？王爷，尹将军，太子殿下偶感风寒，恕不见客。哦，是吗？那我就更应该进去看看了。三哥，听说你病了。三哥，哎，坐着歇就得了。我这是没办法。三哥，四弟，你这是何故啊？听说三哥身体抱恙，骨肉兄弟哪能不来探望？我已无大碍，你们回去吧。我看三哥身体确实无大碍，但恐怕内心有疾，有些事还望太子早下决断，日子久了必生后患。为什么你们都要我早下决断？一屋不扫，何以扫天下？太子竟然连如此儿女情长之事都决断不了，优柔寡断，何德何能管理好我朝江山社稷呢？你，小弟仗义直言，还望三哥不要见怪。本王只是不想辜负任何人，不想任何人为我伤心罢了。哦，真是笑话！没想到太子竟然是如此软弱之人，真是让我大失所望。小弟告退。难道我谢延琪真是如此不堪之人吗？李长，在。进宫。是。哎，算错了。哎，行
行了行了，你就别算了。瞧你现在这精神头，就是别人把你给卖了，你还得替别人数钱呢。哎，阿寡，你还真是狗嘴里吐不出象牙，有你这么表示关心的吗？那你说，青柔，你要是心里烦呢，你就出去逛逛，这儿啊不用你帮手啊。哎，你们说，我这算不算是第三者啊？什么第三者呀？在这个年代没这个说法啊。就是，虽然说他们俩是先认识的，但是也不能永远把那块地儿据为己有啊。这个就跟上公共厕所似的，用完了把门一锁就据为己有，怎么可能？阿寡，你这比喻我怎么觉得有一股味儿啊？去，青柔，你现在可得打起精神来。你和那谢延琪是共患难过的，再怎么着也是你做大，他做小啊。哎，对啊，你看看现在这些大的都是怎么打小的了。我说你们俩都说了什么呢？还不快算账！慕容姑娘，身子可好一些了吗？多谢双儿姑娘，依允的身子已无大碍了。那就好，双儿熬了一些参茶，给姑娘补补身子。多谢双儿姑娘。慕容这次来到太子府上，府内上下看到依允都是一副敬而远之的模样，真是寒心。可是唯有双儿姑娘对依允关爱有加，慕容实在不知该如何报答。姑娘这么说，就是见外了。我与姑娘都是苦命人，自是同病相怜。我既长姑娘几岁，以后我们不要见外，自是姐妹相称吧。姐姐说的极是。好妹妹，姐姐有一句话，不知当讲不当讲。姐姐但说无妨。刚才我进来时，看到你一直拿着一块玉佩发呆，这是为何呀？这枚玉佩是当年延琪哥哥送给我的定情信物。慕容被囚禁了这么多年，数次想要送死，可是每当我看到这块玉佩，想到有朝一日能够再次见到延琪哥哥，就有了活下去的勇气。妹妹对太子殿下果真情深呢。怕只怕物是人非，事事休。如今延琪哥哥身边已是有了那晴柔姑娘。好妹妹，你不能总是这样想，你也该为自己打算打算呢。如今你与太子殿下也是情真，只要你努力争取，那一定可以挽回的。可是那晴柔姑娘待依允不错，依允怕是……妹妹，你才来王府几日？那尹晴柔在府里只手遮天，所有人都得听命于她，所以大家才会对你敬而远之的。唉，如今在这府中，姐姐也是苟延残喘。姐姐莫要伤心，那晴柔姑娘果真是如姐姐所说的吗？那还有假？好妹妹，你与太子殿下本就有婚约在先，如今你又平安归来，自然是要履行婚约的，任谁也不能说三道四啊。你说是不是这个理儿？这……妹妹，姐姐一定会帮你的。儿臣参见母后。哟，是太子殿下，真是稀客。不知母后召儿臣前来，所谓何事？我听说，慕容家那个逆子
慕容依允在你府上？正是。你为何不将他交予刑部处理？儿臣怀疑慕容家一事，乃是被人陷害。儿臣正在彻查，更何况这依允与儿臣亦有婚约在先。你那女子的婚约早就作废，在儿臣这里不曾作废。哦，那你是怎么想的？儿臣只是不想再一次对不起他。那你想怎样？难道要立她为太子妃吗？